哎，目前呢，移出来的六角锁长这个样子。哎，那我现在就是呢，照这个原封不动的呢，换另外一颗上去。接头都照着原来的方法接。哎，钢丝在这里，那个门把的小钢丝在这里。好，哎，然后这个是上面的按钮，上面按钮是这一个弯弯的这一个。这个是门的拉本。这是电源的部分。好，我现在要来接了。